幸愿持名，甚念彼生，故曰亦或。前面。我们学到的往生正念，一修一惑，这个一修啊，前面说过了啊，我们一定要认识学佛。终极的目标呢，是要成佛。啊，我们学习的目的也达到了。佛弟子不能没有这个志向，世尊告诉我。佛佛平等啊，不但佛跟佛平等，佛跟一切众生平等啊。经论上也常说，生佛平等，生是众生，把众生放在前面，佛放在后面，这是对于正众生的尊重啊！啊，生佛平等。那学佛成佛了是应该的，为什么学佛呢？啊，希望在这一生当中必定成佛，我们有这个愿，有这个心。如果没有缘，是决定做不到的。愿是空愿，心是妄心，怎么能成就？啊，我们在这一生当中欲缘殊胜啊，正如善导大师所说啊，他是讲极乐世界四徒三辈九品，总在欲缘不同，这个话说得好啊。啊，我们套这一句话来谈谈我们众生与佛啊，84000法门啊，经中殊胜独妙啊，也是语言不同。语言去足了，在这一生当中，决定能成就。这是肯定的。至于能不能真的成就呢？关键决定在自己，不在别人呐。在自己往生的道理、往生这一桩事，得搞清楚。这个理是在什么地方呢？就在这部经上。
啊，乃至于净土无经一论。啊，但是我们知道，无经一论里面讲的最详细，最透彻的，无过于无量寿经。所以无量寿经称为净宗第一经。我们在今天遇到了下莲居老居士的汇集本，遇到黄念祖老居士的大经解，这个缘太殊胜了，也可以说超胜独妙。遇到了，要把经的道理、方法搞清楚、搞明白，然后依教奉行，一门深入，常时熏修啊，就是一生不变呐，没有一个不成功。就像善导大师所说的，万修万人去，一个都不漏啊。这样殊胜的因缘，超胜独妙的因缘，到哪里去找啊？可遇不可求啊。啊，无论什么人都能修，总得搞清楚。没搞清楚的依教奉行也能成就，那是两种人，上智与下愚。这两种人好教啊，遇到了他就成就了。我们不是这两种人，就上不上下不下啊，当中这些人是最难教的。这个我们知道啊，释迦牟尼佛示现在人间教学49年，为谁呀？就是为当中这些人，上智下愚，很简单，很容易。地仙老和尚叫锅炉匠，锅炉匠是下愚，什么都懂都不懂，什么都不会啊，叫他怎么干他就怎么干啊，教他这一句阿弥陀佛念到底他就念到底，念累了休息，休息好了接着念，3年你看站着往生，死了以后还站3天，稀奇啊，地仙老法师替他料理后事，多有福报啊，啊，多么令人羡慕啊。这是菩萨示现给我们看，为我们做证明。念佛往生不是假的。